无人岛断线模拟测试。假设我前面这个是一个无人岛的森林，鸡腿摇杆给它关机，感觉是有一点惊险呢，因为有可能会去卡到，或者是被树枝打到啊。我们现在模拟撞到树枝好了。快要成功了，有树枝，有树。影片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 K 笑超人，仓鼠7号丢炸弹。哈哈，我有一个非常炸裂的企划案。我这几天都在研究 Google Map 哦，在看哪个地方有无人岛。那我找到一个不一样的无人岛然后这个地方你可以靠得很近所以 DJI Neo 2呢可以飞进去探索早上我就过去啊，结果我好不容易到了我骑了大概25分钟的这个电动独轮才到的结果我忘记背我的背包啊，我的飞机是放在背包里头，到了我才气死啊！出门的时候我带了这个包可是没有带无人机的包。然后那个岛呢，它上面呢跟上次那个不一样，上次那个就只有几棵树，这个无人岛上面呢，全部都是大树，所以要探索那个无人岛呢，你从外面看可能看不到什么东西肯定要飞到这个树后面那我就想，如果飞到树后面如果断讯，有办法飞回来吗？如果炸了的话，哇，那就连救都救不到了，就我的 DJI Neo 2就会葬身在这个无人岛，除非我可以游泳上去那个岛，把飞机捡回来。所以呢，我现在要做一个测试我现在前面就是一个森林，那我现在模拟我在无人岛我现在就是飞到这个树林里头，我要模拟一个断讯把我的遥控器给它关掉。看那个 DJI Neo 有没有办法从森林飞出来，然后飞回来降落。好，我们开始 DJI Neo 2录影开始，螺旋桨启动。好，现在呢，假设我前面这个是一个无人岛的森林，这个道路是这个湖那我现在进入这个无人岛里头去探险了。基本上我就是直一直飞然后我们现在要模拟我的飞机断线OK， 好，现在是距离我86公尺，我的正前方那我现在把我的鸡腿摇杆给它关机。好，我鸡腿摇杆关机咯。它讯号掉了它要自己飞回来我们看它能不能够成功的飞回来现在是46公尺。哎呦，有飞回来太厉害了！但是它没有精准降落。鸡腿摇杆开机。
我们给它回来降落。好，录影暂停。第一个考试通过哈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给它第二次考试。我们开始。DJI Neo 2录影开始，螺旋桨启动。好，我们现在假设进入无人岛了。这一次我不是走直线哦，我就是在无人岛里头绕来绕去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模拟断线，我把鸡腿摇杆关机。好，第二次考试，看它能不能够成功的飞回来哦。哎呦，这一次哦，成功，看它能不能够精准降落。哎呦，有精准降落哦！还差一点点。好，我们给他第三次的考试。好，第三次最后一次的考试哦，无人岛断线模拟测试，录影开始，螺旋桨启动，起飞。好，我们现在进入无人岛。我们现在模拟撞到树枝好了。撞不到树枝它看得到。好，这个是很细的树枝，它看得到吗？看得到。看能不能撞到这个树枝。好，假设现在断讯哈，我把遥控器关掉。好，我们看 DJI Neo 有没有办法飞回来哦。
感觉是有一点惊险呢，因为有可能会去卡到，或者是被树枝打到啊。快要成功了，有树枝，有树枝，有树枝。喂，成功，太强了！成功，成功，成功！哇，赞赞赞赞赞赞！哎呦，哎呦，有树，有树，有树！哎呦，哎呦，有树，有树，有树！哇，厉害厉害厉害！好，看能不能够精准的降落哦。看有没有100%、100分。这一次我没有动降落屏哦。哇，赞赞赞赞100分，100分了。啊，这样我就安心了，可以去无人岛冒险。假设断讯了，它是有办法自己飞回来了。好了，这一期的影片就到这里喽，欢迎大家按赞、分享 ，K 笑超人，下次再跟大家一起 K 笑下飞机。您收看的是 K 笑频道。